出来钓鱼了，朋友们！今天找到一个好位置，这是在村庄后面有一条小河沟，这环境看着是不错。今天钓钩就选在这里，从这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鱼。先给今天要用的饵料开出来，还是第一毛星，直接单开。水比是1:1。好了，让它醒个几分钟。这个位置打着方便，9米高里头。杆长用的是一只4.5米，线组搭配是1.0配0.4 3号锈，用的是一只9盐的浮漂，吃铅1.6克。冬天鱼吃口轻，线组和浮漂就要用的精细一些。抛下希望的第一杆。刚抽几杆，也就10分钟左右吧。他抓到了，有个1两多，扬起来了。有了！哇，没想到啊，新找的这个地方鱼口还可以啊。第2条的，有了，漂亮！哎，这个大一点啊。这个新找的位置，这鱼情还可以啊，你别说。有了。这是第4条的，目前还没有钓到大的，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啊？终于开始连杆了。喂，别跑！有了。要想鱼钓得好，就要不断的找新位置钓，因为新位置应该是没有被人钓过吧，所以才有鱼。这条个体还行吧，还凑合。终于，大的，哎，可以啊，这里有大的，可以啊。呵，3号位，这条最少得3两了，哇！这里还是有大的，不错不错，扬起来，又来一条，还是2条，这里小鲫也太多了吧？有了，我又是大的，可以啊，这里虽然小得多，但它也有大的，不错不错。这个得有个2两多的吧。时候不早了，准备收工。今天探钓的这个地方是从下竿到现在收竿，中间是一直不停的连竿。今天来的比较晚，钓了2个多小时吧，钓了不少。下次咱们早点过来。你们看，今天这个鱼钓的还不错吧？钓了这么多。大的还是钓了几条的，这桶里大点的鲫我带走，这是我挑出来的半盆小鲫，咱们放掉吧。等长大咱们再来钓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